没问题。也下面要客栈，片面话，可以明年到中客栈片面话。你前了就买街本你无使过们多你认真。认真。认真了就讲，我就买街本你会使过。买街就买街。買街本你會使過本你會使過多面本双面年认真了就迈开。这怎么写呢？帮着迈就灭开灭开本你使過我多面本雙面年認真多謝感恩你就買開本你會使過播多面再去本雙面年認真了就買開本你會使過播多面本雙面年，就是感謝了，就把它撇開了这个诗歌就拿去给众人吃。年是一个方言，你年烦了吗？我们是人类的一份子，别人都有酒，我们都要唱。悲呀哈，我们一个族，人民大团结，和谐共建创美好的家园。北子老岗北诺北